Hello， 大家好，我是水晶，欢迎回来到今天的频道，也就是我们的伪实况英文教学。那为什么会有这个伪实况的影片出现的原因啊？就是因为我之前有在开那个 Twitch 嘛，那之前比较闲的时候，也就是课没有那么多的时候，我就会上 Twitch， 然后来分享一些我的就是英文单字，我们都是讲单字，或者是你们上来问问题比较居多啊。可是后来呢，随着我的课越来越多，我就没有办法每天晚上到凌晨都还要陪你们开那个实况英文，因为我可能那个时候我就必须要备课啊，编讲义啊，或者是我自己也要看书，所以可能就比较没有办法。那我想着，如果开着实况，然后让你们陪我看书，我又比较不专心，因为我从小就不是一个很专心的人。好，所以呢，我就想到一个点子，就是我一开始想到的点子就是拍那个 vlog 嘛，对。可我觉得 vlog 又太，就你也知道，我也不常出去啊，我平常的生活也就只是待在家里看书，然后要上班，然后出个门而已。其实我不太常需要出去，所以我的 vlog 就会非常无聊。那我就想到了一个点子，那就是这个今天就是以后你会看到的伪实况的一个英文的教学影片，但是它不一定是英文啦，因为我有做那个统计的表单嘛，就是如果你们有想要看什么的话，你都可以来跟我讲，然后有被挑中的话，我也会讲一下，是谁提供给我的，然后就是这样子，就还是一样嘛，就是唯一跟你们的互动就是我会去采纳你们想要看的主题，然后我就会来把它放到这个伪实况的教学平台。它虽然叫做伪实况教学平台啦，那其实也就是我们讲讲话这样子哦。好，那今天的这个主题呢，是我刚开始开表单的时候有人提供给我的，就是他有问我说可不可以拍一个英文的影片，然后里面主题要讲的是就是如何跟外国人介绍台湾。对，因为他的情况是他已经比较词穷了，我记得他打的没有错的话，就是他跟人家已经介绍到不知道介绍什么。那我觉得这边我可以分享一下，就像是我们都有外国朋友嘛，那外国朋友刚开始认识的时候，我们也知道第一个步骤就是跟他官方聊。什么是官方聊？官方聊就是你也知道不熟，然后就只能聊一些什么这边你喜欢这边的环境吗？你喜欢这边的食物吗？我还记得我之前认识一个朋友，我也是跟他官方聊啊，我就说啊你喜欢吃台湾的火锅吗？然后他就问我说什么是火锅，我就说火锅就是有一个锅子啊，然后里面装很多食物，然后他就马上跟我说那个叫做那个 hot pot， 然后那个时候我就知道啊火锅的英文他们讲的是叫做 hot pot。 好，所以我们也知道就是有一些情况你会需要去跟外国人来介绍一下台湾的一些分享嘛。那一般人在讲到就是介绍自己国家的时候，你们会非常开心的想要把所有的好的事情都马上噼里啪啦把它讲出来。比如说什么，我们最常见就是啊，我们这边有我们的人都很和善啊，我们有很漂亮的风景，我们有很多好吃的东西。可是这三大类都是我们比较常讲的，但是呢，你可以去想想看，哪一个地方没有好吃的东西，哪一个地方没有美丽的风景，哪一个地方没有很友善的人呢？对不对？所以我觉得你这样讲就有点太为了讲而讲，也就是为了聊而聊嘛。那当然你讲久了你就会词穷，你开始想要用到的句型就会不够。但其实我们在讲英文的时候，你不需要用到太多的，你不要想太多。所以呢，针对这个情况，就是你已经不太知道你要讲什么的时候，这边我要提供一个，就接下来我会跟你说哪样可以去跟对方就是深入的聊一下，然后又刚好讲到我们真正很棒的特色是什么，那我们就接着看下去哦。你看我还有小抄，我是平常开实况英文都有小抄，反正你们也知道嘛，就是记忆力问题。好，那我们现在回到我们刚才讲到的嘛，就是你可以选一个比较大的主题，我先给你一个架构好了，你可以拿你的笔记本来抄一下。就是你看，我不是说吗，学英文就是要随身携带一个笔记本哦。好，那我现在给你个主题，就是你真的要跟人家介绍的时候，我觉得针对一个主题去讲比较好，你不要噼里啪啦随便全部都给他讲出来，你就针对一个主题性来聊，
OK 嘛，所以我今天你觉得嘛，住在台湾你觉得最好的一件事情是什么？我个人啦，我觉得住在台湾是一件很方便的事情，因为到了国外你会发现，哎，其实你要找东西吃是，我说晚上你要找东西吃是蛮难的，而且 晚上也没有什么地方好去玩的，可能是我比较宅啦，我也不知道哪里可以去哦。可是我觉得在台湾有一件事情就是，你不觉得吗？做每一件事情都非常的方便。好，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学到的英文叫做便利的或方便的嘛。那在我讲之前，你知道了吗？你想想看，我以前是不是都会先问你们，就是方便的英文，然后这个时候我们的小表格就会跑出来说，哎，方便的英文叫做什么？叫做 convenient。好 ，convenient。好，那等一下这个字还会再出现它的那个名词词性哦。我刚才讲的是那个形容词。好，那我现在你就讲嘛。我们现在一个大的主题呢，你就把它列好一个大主题，然后等一下我会帮你飞。帮你分 A 点跟 B 点，那 A 点跟 B 点就是你的两个小子题哦。好，那第一个重点叫做什么？就是我觉得住在台湾是一件很便利的事情，很方便的事情。因为假设我晚上肚子很饿的时候，我就可以随便到便利商店。对，这是不是一点？好，那假设我肚子很饿的时候，什么都是跟肚子饿有关系，可能没差啦。肚子很饿的时候，你也可以去夜市嘛，台湾的夜市的文化哦。好，那大的标题你现在知道了吗？就是住在台湾非常的方便。那这一句话你会讲吗？住在台湾很便利，很方便。你就可以说 Living in Taiwan is convenient。代表你可以自己 repeat after me。Living in Taiwan is convenient。好，那你主题出来了。所以今天你的外国朋友他问你说，哎，台湾有什么好处？或者是他会问你说，你有什么可以推荐给我的吗？或者是你为什么喜欢住在台湾？或者是假设你是一个 ABC， 你是一个 ABT 就是台湾人，然后他就是跟 ABC 是一样的啦。好，只是 C 讲的是 China。好，那啊 C 讲的是 Chinese。好，那我们今天就回来，就是你一定会有讲到这样子的，人家会问你嘛，那你就可以跟他说，因为你觉得住在台湾很方便。好。那为什么很方便？你就可以深入讲了。我们现在就条列式的，比如说 A 点就可以开始把它填上去了。A 点就是什么呢？因为你可以告诉他嘛 ，because 7-Eleven is everywhere， 就是因为 7-Eleven 啊，它到处都是。好，那我们讲到的 7-Eleven 其实就是便利商店。那便利商店其实你现在跟他们直接讲 7-Eleven， 其实他们早就知道了。那还是有一个单字，我们在国高中的时候会给他背到，差不多在国中的时候，先讲话打结，差不多在国中的时候，我就会给你补充到便利商店的英文叫做 convenience store 这样子 ，OK 吗？我不会用 convenient， 因为如果我把它用 convenient store， 会变成是一个很便利的商店，讲的是这个商店的，就是它是一个便利的商店。可是天下没有便利的商店的这个东西，你懂吗？什么叫做便利的商店？你懂这个概念吗？没有这个概念，没有这个东西，所以它是两个名词给它结合起来的。它的名称就是便利商店，因为它的性质就是可以让你很方便找到一些东西。但是天底下没有便利的商店这个东西，所以记好，便利商店的英文叫做 convenience store。好，所以你第一个可以跟他讲到嘛 ，because 7-Eleven is everywhere， 就是到处都有 7-Eleven。好，那我们现在在填那个 B 的那个小子题 ，B 的小子题我看一下，就是什么呢？台湾有夜市，对不对？台湾有那个 night markets， 夜市就是 night markets。我们学过市场叫 market， 超级市场叫 supermarket。那今天学到夜市，夜市就是叫做 night market， OK 吗？好，那我们现在就把 A 跟 B 把它列好了。所以再帮你复习一下啊、哦，我针对一个主题叫做 Living in Taiwan is convenient， 然后再列了两个小子题。第一个是什么呢？你可以说 7-Eleven is everywhere。然后再来 B 选项啊 ，B 这个子题可以跟他说 Taiwan's night markets， 这样子 ，OK 啊、哦，那我们再深入的给他讲下去。好，所以我们就现在就刚才的架构帮你列好了，那现在就是深入讲。深入讲的话，你看嘛，你可以先跟他介绍，就是为什么台湾是很便利的。第一个啊，你可以先用中文想，可是用中文想比较不好的就是你可能就会使用文法，然后就逐字去翻它，那可能就会有一些错误哦。好，但是没有关系，这些我们都可以慢慢改正。像平常上课你有讲错，我会直接改正你嘛。好，所以第一个你可以跟他讲到啊，就是什么呢？因为台湾的它的那个便利商店的比例，就是它的比例是比较高的，就是它比较密集嘛。
所以你可以说什么？你可以说 Taiwan has the highest concentration of convenience stores， 就是台湾有那个，就它的便利商店在台湾的那个集中度，它的那个密集度是比较高的，就是最高的 the highest。再一遍， Taiwan has the highest concentration of convenience stores， 加一次 stores， 对，好。所以因为它密集度很高，那你这个时候就可以再讲到，那便利商店它的便利是源自于哪里哦？为什么呢？因为 it sells many food， 因为它卖了那个很多的食物嘛。你这边你就可以说啊 ，it sells many kinds of food， 或者是 it sells many food， 或者是 it sells a variety of food， 这三个你都可以去讲。好，那这个就是它比较好讲的，就是它的那个便利商店的密集度比较高。然后再来就是因为什么便利商店它便利，为什么住在台湾会很便利，就是因为你晚上肚子很饿的时候，你可以去干嘛？你可以去便利商店啊，然后找到这些食物。好，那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再往食物来延伸嘛。想想看，便利商店里面它大部分的食物都是微波食品，那我们还记不记得微波炉的英文叫做 microwave， 对吗？微波炉叫 microwave， 所以你可以说大部分，他们便利商店大部分的食物都是微波食品，所以你可以说 most of them are microwave food， 就他们大部分都是 微波食品，但是他们很好吃。那很好吃，你马上想到什么？是不是想到什么 delicious， 对吗？还是你想到 yummy？ 好，那这边呢，我会提供一串，就是可以用来形容东西很好吃的。好。我们形容东西好吃的，你可以说 delicious, delightful, mouth-watering, tasty, yummy, heavenly 这些，然后 flavorful, exquisite, finger-licking good。 所以有九个，对不对？我再附送一下，你知道为什么可以一次列九个吗？一次列九个，你看我现在都没有偷偷看稿的原因是补习班要求要记单字，就是我们 每一次都要创新发明，然后一些新的单字，然后让你马上可以不是再只讲 delicious。 我觉得这是一个蛮好的事情啊，就是好东西然后就给它分享出来。所以有 delicious, delightful, mouth watering， 慢一点啊， delicious, delightful。 我们本来讲 delightful 不是很快乐的吗？对不对？但你看嘛，你就想我吃到这个东西很快乐，所以 delicious, delightful, mouth watering。Delicious, delightful, mouth-watering. Mouth-watering 就是嘴巴流口水哦。那你后面那个 watering 就是分词做形容词的用法。那文法架构我们这边就先不讲了。还有 tasty, yummy, heavenly. Heavenly 就是 heaven 给它加上 ly. Tasty, yummy, heavenly. 再来 flavorful. Flavor 是口味嘛。那加上 ful 就充满的意思。所以充满口味的就是口味很好吃啊 ，flavorful。然后再来这个单字比较难，它是高中你会遇到的，叫做 exquisite。exquisite 就是这个餐点是非常的精致 ，so flavorful, exquisite。再来 finger licking good。finger licking good 就是从那个 KFC 来的，就肯德基爷爷那边。好，所以这几个呢，你可以用来讲。所以虽然他们大部分 most of them are microwave food， but they are delicious， they are delightful， they are mouth watering。你就可以这样讲。好，那我们再来讲到这边，特别跟你提一下。好，因为这是一个伪实况，伪实况的话就不会有一些什么先 蕊 好的稿，因为我其实也没有办法先 蕊 好一些稿哦。那我这边就讲到嘛，假设如果你人家问你，或者是你在 7-Eleven 当店员的话，以下这些东西你就可以把它记下来。太可怕，头发这么乱。你们今天应该有发现我的发型不一样吧？反正我不想用刘海。好，接下来讲，如果你是个店员，你可以怎么说？现在我们就来讲，就是你买微波食品嘛，那微波食品它一定是要微波的。好，所以你可以想想看呢，就是如果这个东西你要加热的话，你会怎么讲？一般在国中我会跟你提到加热叫做 heat 嘛。可是我这边我不想要先用 heat， 我想要提供另一个，就是我直接把那个 microwave。那个把它变成动词，就像是我们知道那个邮件叫 email， 可是我也可以说 can you email that to me， 你可以把那个你可以把那个东西寄给我吗？所以 email 也可以给它当动作词性啊。所以我这边就可以说嘛， would you like to microwave it， 你想不想加热？ would you like to， 为什么我要说 would you， 因为 would you 比较礼貌，
So would you like to microwave it or would you like to heat it up? 就是 heat it up， 就是 heat up， 你要不要加热？好，所以这个是问最常见的嘛，就是要不要加热。那我现在还有比较常听到的，比较常见的就是他会问你说啊，你要在这边吃还是你要在那边吃还是要外带？最简单的就是 for here or to go， 就这样 ，for here or to go， 就这样。所以身为一个店员，或者是你去便利商店，人家这样问你的话，你也可以假装你不会讲中文，然后去，好了，不要闹啦 ，OK。所以这个是讲到那个 Seven Eleven 的部分嘛，帮你统整一下，我们再继续给他补充了。因为什么？因为呢，它有台湾有最高密集度的那个便利商店嘛，然后。他卖了非常多的食物，再来嘛，那这些食物大部分呢都是微波食品，所以你就可以跟你外国朋友说啊，就是如果你去便利商店，然后买到这些微波食品的时候，通常店员会跟你说，刚才我们讲到的嘛，你想不想加热呢 ？Would you like to microwave it？ 或者是 for here or to go？ 或者是你要外带或内用？这个时候他就会非常了解，哇，原来还有这么多的细节，因为你都是跟他讲。假设像以往，你都是跟他讲一个小主题、小主题、小主题，讲很多个，可是没有让他深入了解，就是很干嘛，就是会变得好像为了讲而讲。对，因为我觉得像是什么人很和善、风景很漂亮那些，其实就不用给他太去讲了哦。好，那再来我们就可以看嘛，你就可以再介绍啊，你就可以说 You can get almost everything you want in 7-Eleven。对啊，你几乎啊，所以我用到 almost。You can get almost everything you want in 7-Eleven. 你可以去那个 7-Eleven 买到几乎你想要的东西哦。所以呢，我觉得住在台湾一个非常特别的就是什么？就是因为有便利商店这件事情啊、哦。OK 吗？所以这个是关于便利商店，你可以如何去跟他们，可以去跟他们介绍的。好，那再来我们就会讲到那个台湾的那个 night markets。好。那通常想到 night market， 想到夜市，你就会想到什么？我们接下来有几个东西要分享给你哦。你想想看呢、啊，你不要跟我讲食物哦。就是你去夜市，除了跟朋友就是为了好玩，为了逛街，还有一个重点就是你晚上会肚子饿，对不对？你晚上肚子会饿，那肚子饿的时候你要吃的是宵夜嘛？对，那宵夜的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讲到一般讲到宵夜。你会讲到，我这边会给你三种，然后我会给你解释哪三种。一般你会听到的宵夜叫做 night snack， 叫做 snack 就是那个点心，不是蛇、哦，它叫做那个 night snack， 或者是 night snacks 应该加 s。另一个你会听到的叫做 supper， 就是 super 给它读个 p， 它就变 supper。那我现在要建议你的就是，你可以把那个 night snacks 把它换成 late night snacks， 就是 late night。就是把那个 late 把它加上去，然后这个我有去问我的朋友，就是他有跟我说，他们那边就是比较常讲叫，因为我们平常讲 night snacks， 对不对？可是他说比较常用的叫做那个 late night snacks。那这个时候我就会再问说，那 supper 呢？ supper 有什么差别哦？那这个时候我就来分享嘛。好，我们来比较那个 late night snacks 跟 supper 的差别哦。好， late night snacks 讲的比较是，就是可能某一天你晚上觉得肚子很饿，某一天很饿，所以你会到夜市去找那个 late night snacks， 所以这个是一个不固定性的。所以 late night snacks 讲到是不固定性的。那所谓的 supper 就是我可能固定每天晚上我都要吃宵夜，那个就会比较固定性的，那个就叫做 supper， OK。刚才我们就讲完了三种的宵夜嘛，那你可以去选择，比较选择去用 late night snacks 跟那个 supper， 那主要去看到底是固定性还是不固定性啊。那我觉得啦，一般去夜市的话，你会讲到的比较像是 night snacks， 因为没有人很固定每天晚上都一定要吃宵夜，比较少啦。如果有的话，你可能就会变超胖之类的。好，所以呢，你这边就可以说嘛，你可以用一个假设语气，或者是你可以用问开头的一个子句哦。你可以跟他说，如果你想要吃一些东西，等一下后面我们也会讲，就是你吃宵夜其实不是为了饱嘛，你其实是为了有蚊子。
你其实是为了想要填饱肚子，所以 后面一点我们会来讲，就是填饱肚子这些你可以怎么讲哦。好，那我们现在就可以先看到，我要看我的小抄，反正你们也知道实况教学我就是会看小抄。好，所以你可以跟他说嘛，如果你想要找一些东西吃， If you want to find something to eat, you can go to night markets. 你可以去 night markets, 像是台湾的有非常多的夜市文化啊，对不对？有士林夜市啊，其实我不是很能接受士林夜市，欸，它非常的精，就是很多东西，但士林夜市其实我就觉得也就是那样子。好，反正我也去过太多夜市，我就觉得都还好。你可以告诉我还有哪些夜市？我目前有去过通化、饶河，哎，饶河还不错。通化、饶河、宁夏、乐华、中和、乐华，因为我以前住中和嘛。然后还有什么？那个士林，然后之前去哪里？宜兰的罗东啊，我那时候好像是放假，然后去罗东，然后就很不爽，因为人很多。对，然后就吵架之类的。好，没关系，那我们就回来。So if you wanna find something to eat, you can go to night markets. 然后你就可以吃到一些 nice snacks, 你就可以跟你的朋友介绍。好，我不会给你太多的句子哦，我就会给你一个概念。那在我讲这个概念的时候，因为我不太喜欢直接把答案告诉你，或者是教你怎么做，我喜欢就是我们在进行像这样子一个课程的时候，我把一些概念给你，那你帮我把它组出来，那最后我再给你一个差不多的答案，这样子。那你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去看，欸，你跟我组的有没有什么差异太远啊？ OK, 好，那到了夜市哦，我们现在讲说到了夜市嘛，你就可以说啊，比如说很多东西很好吃啊，那这边我也不讲什么东西很好吃哦，比如说什么猪血糕那些很好吃，这之后都可以再做一集啦。好，你可以跟他说，你可以试试看以下这些食物，就是你可以用到的是，尝试看看你会用什么。你是不是马上就想到 try? 但是你要记得，你的 try 后面要给他加一个 try out, 就是真的就是尝试一下。所以你应该要试试看这个哦，比如说，you should try out these snacks, you should try out these snacks. 你可以试试看这些，比如说你就可以叫吃 stinking tofu 啊之类的。有的人会觉得很好吃啊，我有很多朋友都觉得臭豆腐非常好吃啊。好。那再来哦，为什么你要去夜市吃？因为嘛，这边我们就讲，还要再讲到两个单字。夜市是不是它有它传统的台湾美食、传统的食物，还有一些异国的？比如说我之前住中和的时候，我有在乐华，那很久之前，我有在乐华夜市看到有人在卖美味蟹堡，哦，一个80块，当然是给他去买啊，因为我长那么大，从来应该没有人会吃过美味蟹堡吧？好，所以我这边就可以跟你讲到了，就是。因为 they are cheap, they are cheap and 好吃啊。为什么好吃？我要讲英文，因为我刚刚已经提供你9个好吃的英文了，所以你就可以跟他讲说，因为呢，他们啊 ，because they are 好吃 and cheap, 非常的便宜哦。你不用花太多的钱 ，you don't have to spend much money. 你不用花太多的钱。好，那再来哦。还有一个就是你到夜市嘛。我们先不讲买衣服这件事情啊，因为我已经没有想要再买什么衣服，所以我就比较针对在食物上面。对，因为就是很好吃啊。回来哦，我们刚刚讲到了嘛，因为它很好吃。那我们现在在讲，就是夜市它通常包含了传统的食物。那传统的你会怎么讲？传统食物就是。Traditional food, 那再来是异国美食嘛，美食佳肴或者是一样异国的食物，你不一定觉得它是美食。所以，因为我们刚前面已经讲到了 food 嘛，所以你这边可以说 cuisine, 那你也可以说 dishes, dishes 不是盘子，它 dishes 也可以当菜哦。那异国的你会怎么讲？你是不是会想到一个 e 开头那个 exotic? 对，你有两种讲法，你可以说 exotic dishes, 或者是Foreign dishes, 我们都知道外国人叫 foreigner, so you can say foreign dishes or exotic dishes, 这样子。所以这两个东西，你有没有发现我的口头禅是所以的？没有办法，我尽量不要讲好了。好，那就是传统的食物跟异国美食，他们可以被找到。其实我现在在讲的是一个英文架构，那我现在把它放成中文，就是你可以找到非常大量的传统美食跟异国佳肴在夜市里面。好，那你现在想想看，你可以找到非常大量各式各样，但是请不要再用 a variety 或者是 many kinds of, 我给它换一个来讲。
好 ，so traditional food and exotic dishes 可以被找到 ，can be found 很大量的被找到 ，can be found in abundance。In abundance 就是很大量的，你就可以这样子来跟他讲哦。好，那我现在呢，我们到后面一点，不要，先不要后面，我们现在整合。夜市的好处是什么？就是第一个 ，if you want to find something to eat， 你如果想要找东西吃的话 ，you can go to night markets。你就可以说 ，because we have a lot of night markets in Taiwan。你就可以这样跟他讲。好，你想要吃饱的话，你想要吃点东西，就可以去夜市。那夜市呢？我看一下哦，夜市的话，你就可以说，因为我们的传统美食跟异国美食都可以被找到嘛。我现在已经就是你可以在那边找到很多的食物，你就可以跟他说 ，You should try it out， blah blah blah， You should try out the snacks， OK 吗？ OK， 好。所以我们现在一些架构都有，其实你这样跟人家聊已经蛮深入了。那我们再来专门讲一个东西哦，因为我刚才讲的两个主题都是希望你可以，不是要大吃特吃。我刚把它按掉，因为有人突然回来哦，吓死我，没有关系。好，那我现在就要再深入的跟你讲一下，因为我们去吃那些传统的，就是我们刚才以上提到的这两点，其实就是为了吃嘛，可是不是为了大吃特吃，就是可能为了晚上你比较饿，你想要填饱你的肚子哦。好，那填饱肚子的话，你可以怎么说呢？第一个你可以用的是 get oneself full up， 就是 full 就是满的嘛。比如说你说我很饱，你会说 I'm full， 对不对？所以第一个你可以说 get oneself full up， 或者是我看一下。你可以说，你直接用一个塞满，塞满就是 stuff somebody up， 其实都是用 up， 所以你可以用 stuff up。好 ，so， if you want to find something to stuff yourself up， 如果你想要吃啊，如果你想要找一些东西来填饱你的肚子 ，there are two choices for you。The first one is 7-Eleven， 你也可以去全家 Family Mart。The second choice is night market， you can go to night market。那我们现在就给它整合一下。假设它是一个，假设你现在已经哦撞到，假设你现在已经在跟人家聊了，比如说你朋友说，比如说你们现在正式要开始要官方聊了。好，那我们现在接下来就做一个预言的官方聊。好，我们接着看下去。好的，当你看到这一个，我们现在就要进入伪实况的尾声。那尾声的话，就是我们要做一个验收哦。验收就是做一个小小的 practice， 就是要预演一下。假设你今天你的外国朋友他已经来到这边，然后他叫你推荐或者是介绍给他，那你有什么可以跟他讲的哦？好，那我们只是预演，那当然我也不会演给你看，我们就是做一个统整哦。反正你的主题先下了 ，Living in Taiwan is convenient， 住在台湾非常的便利哦。就开始讲了，一个 A 变 B， 我们就看嘛。Because living in Taiwan is 啊讲错 ，because 7-Eleven is everywhere。And the second reason is， we have many kinds of night markets。然后他们每一个 night markets 它都有自己的 cultural background， 都有自己的文化背景。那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再深入跟他聊，像是这种历史背景，我就不太懂了。对啊，我曾经记得。我高中，因为你知道高中的那个课业压力很大嘛，比如说那个历史一次都要考好几个章节啊，比如说一次要考，我们记得以前是从好像考六个章节吧，然后我就是上课每天上历史课都会睡着，可是我就是有一个秘诀，如果你是我学生的话，你在私讯来问我，就是我一整个段考的历史都没有读，我趁前一天的夜自习三个小时，用一个超强的笔记归纳术，能够在那高中历史拿到都没有读，考78分哦。我有个秘诀，你想知道的话再来告诉你，再来私讯我。好，所以这是文化背景的部分，你就不要问我了、哦、好，所以呢，如果你想要让你自己填饱肚子的话，你就是用一个 if 来开头。 If you want to get yourself food up， or if you want to stuff yourself up， you can go to night markets。 因为什么？因为你可以在那边找到大量的传统美食跟异国美食嘛 ，because you can find many traditional food and exotic dishes in abundance， 或者是这两个食物，或者是你直接用主词开头 ，because traditional food and exotic dishes can be found in abundance，
就在夜市你可以找到这些东西啊。那你就可以这个时候再跟他列举几个你喜欢的食物啊。For example, oh, you should try that stinking tofu. 你就可以说哇，你一定要去尝试一下臭豆腐这之类的。所以跟他去深入聊一个大主题，然后再去延伸小主题。像是假设你喜欢吃，你就讲吃，像我喜欢吃，我就讲要吃。你喜欢衣服，你就可以说你可以去东区买衣服，你可以说台湾买衣服很方便啊，去五分埔一件才不知道一件才100块吧，你就可以这样跟他讲哈。好，所以呢，这就是今天的一个伪实况的英文教学影片。那我的记好我的建议，这是我个人建议，你有你的建议，你可以把它列下来。我的建议就是有一些太 cliché 的你就不用讲， cliché 就是很陈腔烂调，就不用讲了。就是你想想我刚才前面讲，哪里没有好风景跟好人呢？所以针对你喜欢的主题去跟他讲，这样子你讲下来，你也不会这么感觉像是在官方聊，因为那是你有兴趣的。而且谁不喜欢吃东西呢？对不对？我认为每一个人都是很喜欢吃东西的。好，那你就可以运用以下的方式，在你的脑袋，因为在你的脑袋先列下几点，一个大主题，两个小主题，小主题之后再一二三去延伸你想要讲的东西，这样子呢就可以比较把话题把它延伸下去。那这样子的方式呢，一样，这样子的一套公式一样可以套用在比如说你要讲台湾其他的事情，比如说有很多博物馆，或者是你要讲政治也是可以。我今天只是举例一种，但并不代表只有一种可以讲，只是这样子的一套公式呢，你可以把它套用在好几个好几个，所以你可以把它 组合起来之后就变成一个话题。这样了解了吗？如果你了解的话，我们的伪实况教学就要下台了。 OK 哦，那我们就下次再见。